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多尔仪的侯佩琳。今天我要分享今年我在宿务游学的心得。一般人认为游学只是去国外玩和观摩当地文化而已，平常都是加拿大、英国跟美国这些国家去选择。不过今年就是有新的国家，就是菲律宾的宿务。菲律宾的官方语言是英文，所以当地人都会说英文。蛮标准的。那么我想要就是加强我的口说能力，所以今年我就选择了新的地点宿务。到了那边认识了蛮多外国朋友，就是每天都会互相交流，分享一些心得，聊聊天。然后课程的部分就是早上一对一的口头教学，然后还有群课小班制。那他们的教书的方式跟台湾不一样，不像台湾死死板板。我觉得学到蛮多的，就是在课本上学习不到的东西。然后在假日的时候，老师会带着我们去当地的景点游玩，然后去跳岛啊，然后什么薄荷岛，然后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也可以知道当地的风俗民情。更加的深入他们的文化，然后变成他们的一份子。如果明年我还有机会的话，我还会想再去一次。我相信宿务是你们新选择之一。